老人言：一天吃头猪不如床上打呼噜，3天吃头羊不如洗脚再上床。枕头选不对，越睡人越累。先睡心后睡人，睡觉睡出大美人。头对风暖烘烘，脚对风请囊中。睡觉莫睡相，最毒穿堂风。睡觉不点灯，早起不头疼。要想睡得人轻松，切莫脚朝西来头朝东。有人说，睡觉时脚朝西头朝东，相当于是看着太阳升起。地球呢是自其向东转的，这是脑袋跟着地球方向，就像坐车一样，人要向着前方坐才不晕。老人言的智慧不只是体现在对人生的描述和认识上面，更体现在对古老智慧的参透上面。